把1000颗狗粮放在二哈面前，后来的场面就像吸尘器，真的太搞笑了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就让小编带大家来看一下吧。现如今很多人在家中都会选择饲养一只宠物来改善家里的气氛，尤其是像狗狗这样的动物更是受到了人们的欢迎。在狗狗的品种当中，哈士奇这样的动物傻傻萌萌的，但是依然让人们非常喜爱，所以主人与狗狗之间会发生很多好玩的事情。就比如说有一位老外想要测试一下哈士奇其吃狗粮的速度，于是就购买了一大包的狗粮，并且将狗粮打开之后开始在地板上排列了起来，想看看二哈见到之后会有怎样的反应。起初哈士奇也是迷茫无措，不过很快就反应了过来，并且用嘴巴不断的在地板上吃着狗粮，速度可以说是相当的快，就像是一只狗型的吸尘器一般。果然哈士奇的干饭能力相当的强，没用多长的时间，地板上的狗粮就已经被他们清理干净，并且地板就像是被拖过一样。对此你们是怎么看待这件事情的呢？好了，今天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